马来西亚得天独厚的热带国度，它曾经是欧洲帝国的殖民地，现在经济实力让它成为东南亚明珠。Kerajaan Negeri Kelantan, Sabah, Sabah dan Pahang Sabah. Cuma tak pernah mereka sugar baby anda. 三大族群一起走过独立的艰辛，磨合与交融，挑战着团结和未来。曾经，华人被视为二等公民，但现在他们展现公益影响力，回应对于祖国的责任。故事充满转折，它述说着华人对于根的坚持，也述说着百万爱心涌现的承诺。本事是故事，也是能力。溯源移民史，华人本事，用爱书写。